那我们要来介绍哈，将一颗这个没有动的，半宝石，要把它，包镶起来，做成一个项链的坠子哈。那首先，我们需要准备这个22G 的圆线，还有21G 的半圆线。那这个22G 的圆线，我们取20公分四条，20公分的这个22G 的圆线四条。那这个半圆的这个21G 的半圆，我们取大概一小段，大概30公分左右。那是来做固定的，其实不够再剪也可以哈。那这个线哈，半圆线，所谓半圆就是它有一面是方的，一面是圆的。那要注意看哈，我们把那个就是平的那一面，就是方的那一面，来跟线接触做固定。这个半圆线哈，如果说你就着光线看的话，这个比较亮的这一面其实它是圆的，比较亮的这一面是圆的，那比较没有那么亮的那一面，不会反光的那一面是平的。那我们先以这个工具将这个半圆线就是折起来，差不多0.6公分左右，0.5到0.6。那折起来之后，这个是要往平的方向折，让这个圆的是在外侧，要用来固定这四条22G 的圆线。那这个22G 的圆线，我们取中间点，大概10公分左右的位置，将这个半圆线跨在这个四条这个圆线上面，然后利用这个半圆线把这四条圆线固定起来，绕三圈。可以用工具稍微辅助一下哈。我们要让这个四条圆线它是平的，不可以有那个重叠的状况。那已经绕三圈了哈，那因为这个是在底部，我们直接绕5圈好了。好，像这样子拉太紧的时候，它会有重叠的现象，不可以，因为是圆线，所以它会比较难掌握。那我们就稍微的夹一下，利用工具稍微夹一下，就不会跑掉。好，那等一下我们要在，如果我们设定这一面是正面的话，在这边看来是不是1、2、3、4、5条？那这个半圆线要剪断的时候，要在这个第三条跟第四条中间，等于是这个剪的位置要内缩一点点，就在第三条跟第四条的位置上，两侧都是。那像这样子稍微翘翘的，我们把它稍微整线一下。
那我们接下来把这个四条的这个二十二句的原线稍微做一个幅度调整，一个幅度用手就可以调整成这个柱子的幅度。那我们要让这个刚才这个固定的这个位置是在这个天然石的正下方，先用手稍微调整一下，我们可以比看看。大概稍微比一下那个位置就可以。那等一下我们还要在这个两侧的这个中间的位置再分别固定三圈，一样用方线固定。这样子就是这个底部的地方我们已经固定了五圈，那两侧各三圈。好，那我们现在要将这个底部的地方以工具夹住最上面的这一条，然后上侧的地方往内折，另外一侧也一样。上面的地方往内折，就会形成一个幅度出来。那刚才是最上面的那一条线，那最下面的这一条线也一样做这个动作。那我们把这个珠子放进来，那因为这个珠子有一点点的幅度，所以我们要稍微的将这个往上提一点点，那才有办法把那个珠子固定住。好，上面的这个地方我们把这个珠子塞进来，放在这个四条线的中间，利用上下线去卡住珠子。那在这个交叉点的位置，像我们弄一个类似一个水滴的这个地方，我们这里交叉点上顶端的这个线的交叉点基本上它已经卡住了。好，我们用利用这个前面后面的这个线，我们可以把这个珠子把它稍微固定一下，像这样子，前面就是会有两条线，然后背面也会有两条线，像这样正面有两条线卡住珠子，那背面相对的也是会有两条线卡住这个珠子的部分。好，那我们这个顶端的这个会两组线交叉点的位置，我们以工具把它或者是用手把它折起来，折成90度，交叉点的位置折90度。
厨子在吃，把它放进来。有一点点距离没有关系那我们最比较重要的是这两个位置要对称，这个有卷席的地方要对称蛋糕。